房贷，它的窝也不搞装修，一根光秃秃的树枝就是他们直接拎包入住的树景房。它活成了所有人类羡慕的样子，它就是白燕鸥。别的鸟筑巢恨不得把家搭得又结实又暖和，白燕鸥倒好，直接把蛋生在了上面。当然，这种零成本的房子也有缺点，孵蛋成了一场考验平衡感的极限运动，只要稍微一个不留神，蛋就可能滚下去摔得粉碎。这里是终年26度的热带天堂，没有春夏秋冬的轮回，只有永远的海风和阳光。对于漂泊的海鸟来说，这里不是临时的驿站，而是可以托付一生的家。而白燕鸥，它们是这里最佛系的永久居民。这只小鸟福迪雀，它是这座岛上出了名的小偷，专门盯着那些暂时无人照看的鸟蛋。它用锋利的喙熟练地敲击着蛋壳，蛋壳破碎后吸食着里面的蛋液，美美的饱餐一顿。等白燕鸥妈妈赶回来，她一眼就看出了不对劲。那枚本该安安稳稳躺在树枝上的蛋，此刻已经碎了，树干上只剩下破碎的蛋壳和流露的蛋黄。尽管如此，这枚蛋再也已经孵不出小鸟了，但白燕鸥妈妈的孵化意愿依旧强烈到近乎不止。她还是那样趴在树枝上，保持着孵蛋的姿势。如果说白燕鸥的危机来自隔壁的小偷，那么黑燕鸥遇到的危险就是来自线果藤树的致命陷阱。每年当黑燕鸥的雏鸟快要长大的时候，线果藤树就会迎来它的繁殖季。这些种子表面覆盖着一层厚厚的黏糊糊的枝叶，只要碰到就会像胶水一样牢牢粘在黑燕鸥的身上。线果藤树靠着搭黑燕鸥的顺风车，会被带到几公里甚至几十公里外的其他岛屿，在新的土地上生根发芽。但那些还没有完全掌握飞翔技巧的幼鸟，很容易在第一次试飞时跌落地面。一旦落地，它们就会被地上密密麻麻的线果藤种子包围，种子会粘在它们的羽毛上、爪子上，甚至喙上，越粘越多，越粘越重。幼鸟拼命地扑腾翅膀，想要挣脱，但一切都是徒劳。它们再也飞不起来，也无法觅食，最终只能在绝望中慢慢饿死。对于线果藤树来说，死去的幼鸟会成为最好的天然肥料，滋养着粘在它身上的种子。用不了多久，一棵新的线果藤树苗就会从尸体旁破土而出。但很少有人知道，这其实也是线果藤树自己的噩梦。这些就地发芽的种子，它们会和母树争夺阳光、水分和土壤里的养分。随着树苗一天天长大，这种竞争会变得越来越激烈。有时候，母树甚至会被自己的后代活活饿死。大自然就是这么奇妙，它从来不会让任何一方获得绝对的优势。所有的策略都有代价。现在我们回到那只白燕鸥身边，它又重新产下了一枚蛋，它的孩子现在已经顺利破壳而出，毛茸茸的，睁着好奇的大眼睛打量着这个世界。白燕鸥妈妈每天不辞辛劳地飞来飞去，为它捕捉最新鲜的小鱼。这只小鸟是天选的幸运儿，当它慢慢长出丰满的羽毛，终于可以展翅高飞的时候，线果藤树的种子已经全部传播完毕。那些带着倒钩的致命陷阱已经随着海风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之后它将展开翅膀，迎着温暖的印度洋海风，飞向属